啊，院长，各位同仁，大家好。时隔八年，我又站上这一个发言台。那八年前，民进党被民意扫出去了；八年后，民进党被民意又抬到这一个发言台了。所以，我们很尊重，也很珍惜这么一个发言的机会。那在这里，我们要特别提到《双城记》里面讲过一段话，他说：“这是一个最好的时代。”也是一个最坏的时代，是一个充满了智慧的时代，也是一个愚蠢的时代，是一个光明的时代，更是一个黑暗的时代。那在一个我们交接时间，在新政府跟旧政府交接时间这么长的，谁造成的？所以这是一个最坏的时代，谁造成了这个最坏的时代？但是当我们看到台南地震，全民在哀悼的时候，看到了我们的行政院跟地方政府共同把这个地震做得很好的时代，很好的时候，我们发现这个也是一个。